韩剧《来自星星的你》在亚洲大受欢迎，男主角金秀贤饰演都敏俊更是女士们最爱角色。金秀贤因此获韩国某维 C 生产商火速力邀担任代言人，也是该品牌上市31年来首次启用男星做代言。由三月开始，金秀贤为该品牌拍广告之外，还会出席其他商业活动，而该品牌过往曾邀请 IU、Kara、郑慧英、金贤珠及崔江熙等人代言，但清一色都是女星。这次都敏俊热潮火热，让品牌也不得不打破传统。另外，《来自星星的你》本周四将播映最后一集，不少粉丝都期望主角都敏俊和千颂伊能够大团圆结局。而近日网上就流出一幅怀疑似是两人结婚的剧照，令网友更加相信是大团圆结局的预告。不过这张照片原来是内地画家陈柏言的画作，他在微博上表示，正日以继夜地为这幅作品赶工，希望在大结局之前完成。郑维斯，搜狐视频娱乐播报，香港报道。大家好，我是哈林于承进，你现在收看的是搜狐视频。